大家好，我是有声娱乐的芝芝，我在这座森林里面是鸟人，在这一条道路上面，要爱自己、了解自己，才可以飞得更高更远，就像鸟人一样。哇，感觉别人面具的简陋都是因为他，预算都花在他身上了呢。那鸟吗？鸟人，大鸟，鸟人。那我必须坦诚，很好听，唱得非常好。我觉得你是天分极高的一个选手。鸟人揭下你的面具，让你的阿嬷真的是他，我来喽，来喽。你是原住民吗？我是阿美佩卢凯，混血，比较卢对，凯有混的。所以你要去哪一区？我要去歌唱组。来红椅子等着你。谢谢老师。腿麻了吗？打篮球的不会再怕腿麻的啦。那好你啊。打篮球，你我们是不是打过篮球啊？没有。我让那个妹妹下来，小老鼠下来。为什么？妹妹到时候反扑那个那种会很好看，对，会很好看。妹妹，你想要坐那边吗？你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好，那我支持你坐在那个位置。老鼠一票。我给大鸟、小鸟、鸟人呐，你是鸟人，我给鸟人。鸟人2票，老鼠1票。那我给老鼠。2比2，俊。我不要做决定。好样的。你觉得谁可以留下来？今天这一票，我想给阿妈。恭喜鸟人，恭喜鸟人。好。